大家好，在使用电动车的过程中，如果发现车子的刹车不灵以及伴有异响，你会怎么办？多数的用户会直接选择去修理店，让师傅呢帮忙搞一下。但是呢，修好之后肯定呢是要手工费的，就算不换配件，这个5块钱、10块钱的手工费呢是少不了的哦，也能理解。那么今天呢，我就来分享一个实用的小技能哦，咱们遇到类似的问题，不用去修理店，也不用花钱。只需要一个常规的工具就能解决刹车异响以及刹车失灵。好，接下来就把这个小技能呢分享给大家。就来看看这辆电动车的情况像这种电动车呢，一般情况下都是以后刹车为主，前刹车为辅那么这个后刹车如果出现不灵敏了，或者说其他异常的情况，一定要及时的去修理咱们呢来转动一下后轮看看这个灵活程度是什么样的。转动的时候呢，它有一半是非常的轻松，但是呢，转到目前这个位置的时候呢，它是有点吃力了转不动了，并且呢，它是有这种响声的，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得到能不能听得到？低速运转的时候都有这种类似于叽叽叽响的声音，那么在高速运转的时候，使用电动车的时候呢，它的声音更会非常的大，那么刹车的时候呢，声音也会非常的大，而且呢，像这种情况下刹车是不灵敏的，怎么办呢？非常的简单一把十字螺丝刀就可以了。这个呢是非常常见的工具我相信任何一个人呢都是能找得到的。然后呢，我们看到这个刹车上面呢是有一个带弹簧的螺丝就是这里，顺时针给它拧个半圈或者是1圈左右就可以了具体拧多少，大家呢要根据实际情况来这个呢没有一个标准的答案。好，我们呢拧个差不多1圈半左右。好，再来转动这个后轮，大家呢看一下灵活的程度有没有变化。是不是有变化了？如果说感觉还是有点阻力，或者说有点异响，那么我们再拧一点点。是不是？这个呢就更灵活了，那么问题就解决了。像这种情况下，刹车绝对是非常灵敏的，并且呢不再有异响了。原理非常的简单。像这种电动车的刹车它使用的时间久了，它会出现偏心的情况偏心了，说白了就是偏离中心了。这个时候呢，它两半它有2半刹车片，这边一半，这边一半，那么就会有一半刹车片呢是起作用的，另外一半刹车片呢是不起作用的，所以说就会出现不灵敏以及呢有异响的情况。只需要调节这一颗螺丝这个呢就是偏心螺丝，咱们呢顺时针给它拧个半圈1圈，往中间调一点，那么这个刹车异响包括灵敏程度就搞定了。好，就分享到这里，感兴趣的收藏起来，点赞关注加转发，谢谢大家。